在过去365天呢，我总共增加了10万多个订阅，真的十分感谢大家的喜欢跟支持。Hello， 大家好。一直以来有观众朋友问阿树，你是用什么设备拍摄影片的？用什么设备剪辑影片的？用什么设备储存素材的？等等的问题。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下我做自媒体快3年以来的所使用的一些器材设备，然后分享给你。那么第二部分呢，我会分享一下我在接近3年的时间里面，我做自媒体的一些心得分享，或者说要避踩的坑。其实呢，在2年前，也就是2023年10月份，我就想做这一期。其实一直以来都想给大家分享一下我的个器材哈，但是呢，一直没有这个合适的时间点。刚好呢，今天呢，我看到有一个比较空的一个列车哈，因为我觉得好像全网没有人在列车上做这个器材分享，我觉得挺有意思的。哇，有点帅啊！叮叮叮叮，这台相机是我从2023年开始的主力相机，是松下的 S5 代。我从2023年3月份在香港购买，搭配的是可以一镜走天下的25到105焦段光圈 f4。因为我在旅行中不是很喜欢频繁的更换镜头，所以我就买了这一支兼顾广角跟长焦的镜头。阿树呢是2023年初开始做自媒体的，那么一直使用这一台松下相机，直到2025年的3月份，也就使用了2年的时间。也就是说，我在出发越南旅行之前的所有相机拍摄的视频都是使用这一台相机拍摄的。可以说，在我后来直到现在，我最想念的一个设备就是这一台松下的25代，因为它陪伴我走过很多的路，给我留下了非常多的难忘的影像。它的特点是它的优点非常的多，那么其中我最喜欢的就是它的直出色彩特别优秀，不需要调色，而且直出的话就很讨喜。但是呢，它也有没那么完美的地方，比如它的自动对焦可能略微有一点点差强人意，而且呢，它的体积它的重量呢也没有那么轻巧。三脚架我用的比较少，大部分时候我喜欢手持，有手持的呼吸感，让我觉得更加自然真实。这是 GoPro 7 Black 版本，是我拍摄自拍以及拍摄第一视角的时候常用的一个运动相机。它的话就很方便，很轻巧，而且呢没有侵略性。那么即便拍采访对象，不会感觉给人很大的压力。iPhone 7代备用的手机，我的一个主力手机是 iPhone 12，有时候来不及拿出相机，会用手机及时的抓拍比较重要的画面。我所使用的无人机是大疆的Mini 3 Pro， 这台相机就是我在越南令我痛心不已的炸机的那台飞机，因为它陪我走过很多中国的路，记录过很多令我真的是激动不已的非常精彩的航拍。所有设备器材的清单明细呢，我将列在影片最后。我刚才忘了介绍我这款包了，真的是跟我走南闯北。就是虽然它外表有点脏脏的，但是呢，因为它陪伴我很久了，也是非常靠谱的一个合作伙伴啊。那么一开始做自媒体的时候呢，我就想着是循序渐进的哈，一步一步来。然后呢，所以我买了这些，有部分是二手的，比如说这台笔记本电脑、这个手机，还有那个在拍摄的这个 GoPro 7 Black，
然后相机呢是全新的，因为我觉得相机是这个主力机哈，所以呢我要它非常能够靠谱，然后呢能干。我如果说有一天我做自媒体，如果说能够挣到钱了，那么我再更新迭代这些设备。看着2年前的这些画面，突然觉得有些恍若隔世，曾经十分遥远的心愿，在今天成为了现实，这一切都太奇妙了。马上到这个张家界了。2年后，我把设备更新成了这一个，这就是我现在的主力相机，索尼的 A7C2，镜头是兼顾广角跟中长焦的2070 f4，它的优点就是比较轻巧，拿在手上不觉得累，很方便，而且呢，它的自动对焦功能是毋庸置疑的好啊。索尼相机就是以自动对焦强而著称的。我是从决定去越南旅行后购买的这一台相机跟镜头，因为我经历过2年使用松下 S52代以后，就想要一台对焦比较强悍的相机。为了这台相机呢，我还搭配了适马的2470 f2.8，因为有时候我需要大光圈拍摄有背景虚化的漂亮的人像照片的时候呢，我就会使用这个镜头，以及眼前的这个美科的851.8，也是为了拍摄有漂亮虚化背景的人像照片而购买的。无人机是我的拍摄相机里面比较重要的一个相机类别，因为它可以从全景的上帝视角交代一下地理环境，交代一下当地的一些地理特点。而且呢，有无人机的画面的话呢，整个影片的视角会变得更加多元，也可以让观众看到平常视角难以看到的景色或者视野。这2年来我一直使用的无人机是大疆的 Mini 3 Pro， 也就是在越南大乐炸机的那一台。那么回到国内呢，我又重新买了同样一台相机，它的优点呢是便携小巧，同时呢又兼顾比较高清的画质，可以拍摄 4K 最高60帧的画面，所以说它达到了一个便携跟画质比较好的一个平衡点。运动相机我使用的是大疆的 Action 4，但是其实我用这一台运动相机的频率并不高，因为我更多使用的第一视角或者自拍的相机是接下来介绍的另一台相机。这台相机的优点就是它的视角比较广，有时候你想自拍但是又不想怼脸太大的话呢，可以用这台相机拍到比较全身的位置。而且它防水，可以进行水下拍摄，只有特别的场景我才会使用它进行拍摄。在今天，越来越多的自媒体博主已经放弃使用那个又大又重的相机了，转而使用手机。那么手机我使用的是 iPhone 15 Pro， 苹果手机现在的视频功能已经很强大了，这里我就不展开讲了。网上呢有很多的介绍，通常我只是把手机作为一个备用机来使用，比如说相机没电了，或者是特殊的天气状况不方便使用相机拍摄。期间我也用过这台全景相机 Insta360X4， 它可以拍摄360度的视角，增加视频的趣味性跟可能性，但是在后期编辑方面有些繁琐跟耗时，后来就几乎压箱底了。这是2个拓展坞，它有好多的 Type-C 还有 USB 口啊。这是可以全球旅行的转换插头，它有1个 Type-C 口，2个 USB 口。这3个固态硬盘是最重要的，我最珍贵的一个宝贝了，它储存着我最重要的素材。2个2T 的，1个1T 的，这3个小玩意啊，还挺贵的。除了前面的3个固态硬盘，还有这么多的移动硬盘，有6个，每个的话从1T 到5T 不等。这些年光是买这些硬盘的钱都花不少。除了刚才那8个移动的固态或移动硬盘以外，
这个是我这几年来拍摄的素材的，它是一个磁盘阵列，里面呢可以装5张磁盘，一张磁盘最大有16T，1、2、3、4、5，你看，我们看一下，这是8T 的，这个都要1000多块钱哦。可能这些磁盘呢也快满了，又要花钱买磁盘了。你看，这也买磁盘都花不少的钱。这里有5个磁盘位，已经有4个都装满了，这最底下这个还空着。很快呢又要花1000多块钱买这个磁盘了。虽然才拍了3年，已经把这么多的3个固态硬盘、6个移动硬盘，还有这里4个这个机械的磁盘，基本都装满了。最重要的就是眼前这台电脑，剪了好多的视频啊，辛苦你了。这台电脑是 MacBook Air M1 的，当时买的2手，但是它渲染 4K 视频还是挺给力的，这一用就用了快3年的时间。闪光灯拍照用的，然后这个小灯补光灯还挺好用的，补光灯可以变色温。大家听到的我的旁白啊，很多时候就是用这一对麦克风录制的。这是大疆的。我最早拍视频呢是用磁带机的，纯粹是一种怀念很多年前啊，最开始接触视频就是磁带机的。这一堆设备里面，其实是这一台 Pocket 3是我使用最多的。这2年挺多的观众留言说，阿树你是用什么设备拍视频的？感觉画质好高清啊。其实我就是用这一台叫 DJI Pocket 3拍摄的，它的话自带云台防抖，而且是1英寸的 CMOS， 也所以说它的夜景拍摄也好，它的像素也好都还挺高的。这接近3年的时间啊，换了好多的设备，然后不断的升级。这些设备不是一蹴而就的，不是一开始拍视频就有这么好的设备，都是循序渐进，一步一个脚印，慢慢的提升，慢慢的更新迭代。随着收到好的一些反馈以后呢，再进一步投资啊。所以虽然花了不少钱，但是我觉得创造出了我觉得很难忘的一些影像作品跟大家分享，我觉得是非常值得的。也许1年后或者半年后呢，再分享新的设备器材又是焕然一新了，根据不同的反馈，然后不断的调整，而不是一开始就想着用最好的设备，这样子你受到一点点挫折的话，想到你的沉入成本太高了，你的心理落差会很难受的。阿树是2023年初开始创建了阿树 Alice Explore China 这个频道的。那么一开始拍视频我就知道器材呢只是工具跟辅助，视频内容的价值跟情感呢才是创作的根本。一个创作者若能持续的长年累月的吸引观众，安静耐心的坐在屏幕前看你的影片，说到底靠的不是运气，而是凝聚着思考情感价值观的付出创作。如今自媒体的门槛极低，一部手机就能开拍，但也意味着竞争极其激烈，没有真诚跟深度的内容，再华丽的剪辑呢也留不住人。但真诚不意味着讨好算法或大众口味，那只会沦为流量的奴隶，而难以成为一个有血有肉、有情感有态度的人，而这样呢也很难走得长远。而最后呢，我分享一个对我来说做内容创作最大的心得：坚持比灵感重要，完成比完美重要。我最心疼的就是在越南大乐炸机的那台大疆 Mini Pro 那台无人机的话，我觉得有深深的感情啊。虽然买了一台它的替代品，但是虽然说旧的不去新的不来，但是这个东西啊，它凝结了一些你的情感在的话呢，还是更喜欢旧物的，我是这样想的。
在以后呢，我将做一期视频和大家分享一下我是如何利用这些器材进行拍摄的，以及如何剪辑的。好了，以上呢就是本期影片的全部内容。如果你觉得本期影片对你有一点点帮助或启发，请记得帮忙点赞订阅我的频道哦，对我是很大的支持。好了，感谢收看，那我们在旅途路上见。